所以这样努力就是想出国留学，走出这个鸟不拉屎的地方。可他每次的申请都被无情的拒绝，因为他生活的小镇早已经被外界遗弃。更惨的是，父亲又患有白内障，再不手术就连基本生活都不能自理。可高昂的医疗费用他根本负担不起，没钱治病他们就得忍着。这样的生活，尼克一天也不想过。直到这天，他在电视上看到海岸出现毒品的消息，警察截获不到100公斤就价值900万欧元。尼克隐约地感觉到遗落的毒品远不止这么多，于是详细分析了当天的风向，初步估计毒品源头的大概位置。接着他驾驶渔船逆风而行，在行驶到12海里时有了一个惊人的发现。等他拿着手电照过去，整个岸边都摆放着毒品袋子，这可把尼克兴奋坏了。接着他叫来几个朋友，在掀开帆布的那一刻，众人愣在了当场。他们哪里见过这么多的毒品？可尼克的想法更加令他们感觉到窒息，他竟然想要卖毒品。尼克详细的计算过，这些毒品足有397公斤，如果按每公斤6万欧元计算的话，就是2382万欧元。听到这个惊人的数字，几人立马来了精神。可转念一想，他们又开始犹豫。